大家好，我是 Edwin。听说八频道在 Facebook 里办了一个小小的 po， 想要把红苹果奖颁给在边缘父子里表现最出色的年轻演员。得奖的就是我。首先，我要感谢宣传组，还有跟我同剧的演员，特别是我的 friends。我演姚志勇很开心，跟阿哥阿姐也学了很多。最重要的，我还是要谢谢你们投我一票。请收看最后一几集的《边缘父子》，还有继续 support Channel 8。拜拜。